田心老师，盘一回神，我们的老朋友华晨就涨停了耶。但是爸的听说还不止哦。对啊，大家想了解吗？当然咯，看节目咯。欢迎投资好朋友来到股市甜心的节目，我是品化。节目当中为你邀请到的是长辈股的代言人刘云熙刘副总刘老师。甜心老师好，品化好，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华冠投顾股市甜心严熙老师哦。今天来到了8月15号星期二咯，来看到近期的盘呢，诶，你会担心你会害怕，甜心都知道，所以呢节目很优质，每天节目一定要听三遍，不只要每天听，还要每天听三遍哦。昨天老师才在节目当中说、近期的盘呢，诶，连续拉回，然后呢市场已经出现了恐慌不理性的杀盘，投资价值已经慢慢慢慢的浮现咯。这个此话一说，金口一开，老师今天指数上涨了，指数不止涨，来我们的老朋友，哎呦呦，盘一回神咯，一挡波啊臭扑鼻，老师我们的老朋友华晨就已经直接亮灯涨停板了，我的老天儿啊，老师你的股票才太飙了。还有品化听说不止华晨哦，今天节目可不可以多透露这么一点点，直接告诉大家啦？没问题啊，你直接说啊，就是这么大型的老师，有话直接说，操作直接公开。投资好朋友，老师说二，没人敢说一哦，哈，市场当中这么佛心的老师只有甜心了。嗯，没问题哈、哦，来你看一下哈、哦，今天先来华晨、啊，对不对？华晨今天哎盘一稍微有一点味道，对呀、啊，臭扑鼻啊，对不对？就亮灯，好老朋友了吧？嘿，老朋友，嘿哦，你可以看哈、哦。我一直跟大家提醒，盘面的结构你一定要看清楚，会从利多不涨、是到多重利空持续淬炼。所以你看到、哦、这两周好了、光这两周台股就回落将近千点哦。然后呢这两周你会发觉后、哦、那个黑天鹅啊满天飞，从半导体飞到房地产、是啊，从国内飞到国 国外，从美国飞到中国，飞来又飞去，嘿，来不会来不会去呢。好，那你看他看到昨天咯、来是不是这一段回落千点，是。好，那这三天我先跟大家讲哦、上市的融资余额减100亿左右、哇，我的妈妈咪呀、我说这个是很好的哦，目前的融资余额大概2000亿哦。哦，安内金鹤，这个是不错的哦、我说要提醒大家，我说常常后、你想要在股市大赚，是你很多的筹码面、基本面你都要面面俱到，对不对？好，那讲过来，今天稍微有点超扑鼻，是的，我们的华晨就亮灯了，涨停板啦。这个朋友有多老不用我提醒你吧？老朋友长辈股啊，老朋友，我们今年的长辈股哦，字卡我也提醒你，当时我的买价在四字头哦，有的，你除息换一下成本大概四五附近哦，是的，哇，结果今年。然后可以飙到250以上，乌啦！哎，但是呢，基本面没有变，产业没有变，没变啊，对不对？盘一回神，它就回神，立马冲出去了。所以我说，你要不要深耕产业？一定要，要跟着妍希，是的，深耕产业。就像我最近的节目一直叫你练功夫，练功夫嘛。来，除了这一档以外，会员通通都知道，我也盖都不要盖了。为什么嘞？这段时间。我也是带着会员练功啊，有对不对？第一档来6170的统证乌啦，哎，有没有发觉大盘已经回千点了？6170，妍希老师，你的股票涨得好慢哦，可是好稳哦，有没有？来，会员都知道哈，我大概是上个月底就给你了。来，他做什么的？我们来聊一下。好啊，好啊，好啊。你常听到的是来配来配，他做什么 ？Q 配。哦，哎呦，什么是 Q？ 哎，对啊，什么是 QQ 6170统证老师，什么是 Q 配？可以啊，什么是 Q 配？反正什么配的都是要付钱，对不对？哎，对，哎，它是移工跨境汇款。移工跨境汇款是什么？你要知道，东南亚来的一些好朋友都在台湾工作嘛，那辛辛苦苦的工作也是为了赚钱汇回家里嘛。哦，要汇回家给生活费。对，他就是过做这个特殊的移工跨境的 APP 的业务。哎呦，这样慢慢推，慢慢推 ，Q 配慢慢推，慢慢推也是赚钱。乌啦！重点来了，七月营收还没出来，是。我就已经跟会员讲，我预告营收会很好哦。结果现在八月前15是不是已经把七月营收
公告出来，有的有的，你去看一下，数字很漂亮，七月营收年成长 27.22 个百分点，有没有很开心？好赞哦！练功夫在这里慢慢也是赚，也是赚啊，稳中求胜也是赚，是啊，让你功夫练得好，稳中求胜没烦恼。再来一档，那个灰，那个有。哇，老师有灰耶！嘿娜，会员都知道，我都有给哦，都有哦，都有哦。啊，为什么今天盘一回神它就大涨？他的富爸爸要稍微认识星光和仙集团，也就是星光集团哈，星光和仙旗下的薄膜厂，光学薄膜厂。你会好奇光学薄膜做什么的？对呀，最近是不是苹果要开卖了？对呀，神送也卖得不错，没错。手机是不是最近开始又要进入下半年的旺季？没错。对呀，他就是做这个的啊。哦，了解哈，了解了解。重点，营收连续三个月走出成长的轨道，它的趋势是很明显的。跟着妍希练功夫，赚钱自然有。有这一档就了解喽，了解了解。再来一档，哇，妍希老师这一档的 K 线怎么这么漂亮啊？对呀，之前就给了会员，通通都知道哦。自封，什么是自封？记不记得我在前面练功夫的节目，我一直讲，你要看的是趋势。对不对？你任何阶段，你的眼光要在成长的那个位阶，有的需求成长的位阶。没错，来，我跟你讲，他做什么？消费性电子、消费性音箱。是，那你会说，妍希老师，你之前提过了吼，消费型的电子今年已经闷七个月了，现在已经走到八个月，闷八个月了，闷八个月了。那市场上一直告诉你消费需求下降，没错，消费需求下降。可是你要知道，这些言论通常是落后指标，因为当你在讲消费需求下坠，讲很多的消费型电子已经从谷底慢慢要起来了，是，那谷底慢慢要起来，看 K 线怎么走，是不是这样一波上去，对，一波整理，一波再一波，有没有感觉它的走势是波波高，波波高，波波高，虽然慢，但是也走出波波高的行情。是啊，对，所以我就说练功的时候火眼金睛一点，一定要的。好，再来，再来，阿哥五哦，3567的益昌，哇，妍希老师，你讲的股票我都没听过。对啊，都觉得好陌生哦。我一直跟大家讲，我要你看出妍希在产业下的功夫。3567给到现在，会员都知道，都快要25个百分点了。K 线拿出来看，你就非常清楚。妍希老师，益昌这一家是什么公司呢？对啊，是什么公司？来，你可以看到哦，它是台湾第一家，是100%。后面有几家我不知道了，重点它是第一家，是很多产业都是先抢先赢，第一一定是最大的获利嘛，当然先把这个大饼先吃下来，对不对？先吃，能吃多少吃多少，就这样。好，它是台湾第一家专注类比还有混合讯号 IC 的 test 厂。好，重点啦，80%都在 IC， 有没有感觉不理他？对，慢慢推，慢慢推，哇，盘势震荡就是慢慢赚也是赚啊，乌啦，开心啦，哎呀，恭喜啦！所以后这几档股票大家可以注意啦。那会员呢，其实通通都知道。好，那我要大家后在产业练的功夫后这段时间，我相信大家真的有认真，对，包含那个心法是一定要拿哦。说到了心法，手边还没有的赶快拿，真的。结果这两天又一堆人，一堆好朋友。可能假日可能没有看到，是不是？假日可能反而特别的忙。我说这个心法一定要拿，一定要把它带回去，因为每年盘势都会遇到震荡。当然，一年开盘260天，2/3的时间在震荡。那你要不要操盘心法？一定要，而且这是我20-30年的经验累积下来的。好的，那今天还有一个比较大的消息，就是沙烏地阿拉伯现在跟 NVIDIA 买特殊晶片，因为沙烏地阿拉伯。你要记得哦，它是什么起家？石油，石油啊！所以换句话说，它是钱很多，钱很多的国家。那钱很多的国家现在要来买 NVIDIA AI 的晶片，那换句话说，它是不是已经要跨 AI 的这项竞赛？没错，你要知道这项竞赛是全球的竞赛哦，不是只有中国，不是只有美国，全球都要抢 AI 先进。先进的这一块，他要抢这一块的了。对，好，然后再来昨天你可以看今天的 AI 的股都反弹嘛，也就是因为大摩告诉你。NVIDIA 已经回落到甜蜜的买点，而且大摩直接把 NVIDIA 的目标价调到500块。哇哦，
哇、wow, 所以今天很多 AI 反弹、wow, 对不对有、哦、啊所以我跟你说盘势后真的目前操不比你真的是够聪明的这里才刚刚开始哎、欸，你这个嗅觉要很灵你嗅觉要很灵敏为什么因为来我们现在这个时间点刚好就是准备大选前的行情的预备功了对不对是的好那这里齁期许大家齁可以跟着我们齁轻松赚而且越赚越多，在今年度呢，甜心给大家满满的获利，有十九档的长辈股，在你觉得哎没有行情，或者是在你觉得哦老师盘势真的好难赚的同时呢，我们的长辈股是一档接一档的出，也在这甜心好朋友们哈、哦，股市在走，甜心一定要捞在手，抱在胸里，紧抱在怀里都哎塞。那刚刚呢，老师帮大家点了非常多的标的，相信大家哎车都有停路边了、啊、哈、哦哦，不要违停哈、哦，要安全驾驶哦。来，如果说你真的。还没有抄笔记的好朋友们，节目倒带重听一样哈，我们慢慢听，慢慢看，仔细来把它写清楚。接下来该如何转向越赚越多，继续赢在起跑点的好朋友们，赶紧跟紧甜心的脚步，再来心法，赶快把它带回去，免费给广贤留给大家打电话喽。欢迎收回到股市甜心的节目，电话拨通了没？心法赶紧把它带回去，让你直接拥有后，不仅让你保财库保安康，这是二三十年甜心在股市当中的操盘的经验精华所在，一定要把它带回去，直接免费给。今天盘一回神，一胆不要超乎比，我们的老朋友华晨直接亮灯涨停板了。不止我们的老朋友，来来来来，会员都知道哈，来。除了华晨之外呢，统正、友辉、智丰还有益昌，哎，哈姆浪浪这样子，老师，你又帮大家避开了大盘拉回下跌的风险了耶，好、啊、舒服啊，太开心了啦！我常说，你操作就要趋吉避凶，一定要啊，要顺势而为。为什么我一直叫你来拿操盘心法？这是一定要的。嗯、就像我们举例之前我。一直告诉大家，操盘心法有一个重点、嗯、它是说你的高，不见得是我的高，没错，我的低，不见得是你的低，是的。来，就像创维好了、你可以知道，去年的台股是回落6000，有的。那创维也是从高档，持续回落嘛，没错，它从330回来、欸啊，那去年的年中从330直接回落到200的时候，其实很多好朋友来问我可不可以买，是的，因为我在前年。把创维做成长辈股，有的，所以市场上去年很多人来问我，对啊、可不可以买宅板 啊, 啊？可不可以买创维、啊？创维可以买吗？宅板可以买吗？那时候我是不是没有在看？对呀、啊，说阿北哦，我五月给你出什么？记不记得去年五月我给你出梗顶啊？有哦、所以我就说你要知道每次的新一波的涨幅绝对跟前面没关系。是啊，这个我又告诉你很多了哈。来、啊，这个没感好，所以来你看到哈，去年在这个位阶，你觉得200哎很便宜了、啊？为什么？因为当时的创维是从300回到200、嗯、200啊，都快腰斩了、欸。对啊，就哎、欸、老师可以了吗？我没有跟你说可以啊，没有啊。结果看到现在两位数有没有？哎呀，有，已经破百了耶！哎、欸，对呀、啊，哎呦，所以我说你看我的看法可以验证一年呢、欸。当然，到现在创维从去年中到现在是不是一年了？对呀、啊，超过了，没有改口过、哦，没有。再来，所以当时你觉得低，我不觉得低，没错。当时的200你觉得便宜，我不觉得便宜，是的。啊，我现在呢，我觉得便宜，你觉得？哎呀，好恐怖，还会不会往低？老师又剧透了、哦，有时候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好，再来哦，6472宝瑞同样的概念，对的，对不对？在去年是、啊、去年，我认为那个时候才200才推出来嘛，对呀，这边这边200才推出来，大概210、280这里啦，210、280加码，我觉得很便宜，对呀。啊，你会说老师，你追高了，你追高了，因为当时候前一年它从300这样下来、啊，而且现在又要。去碰到前坡往下跳空的缺口是超级大的压力、啊、你真的要叫我在210这里买吗？而且还说了200加码，我当时觉得低，你觉得高，对，没错。现在呢，来冲到100了啊，有没有？有的，冲到冲到1000，口误，1000，千金股王了，千金股王，生计的千金股王。哎、啊，现在回来你跟我说便宜了，我不是说再洗洗再洗洗吗？有，我是不是又剧透了？对呀、啊，没关系啊，没关系啊。所以
我要告诉大家心法的重要性是，我要你要知道，当你觉得是高的时候，你真的麻烦你的心态后放掉那个技术分析绑架，没错的思绪，那个去看营收、看获利、看产业前景。为什么？因为当股价冲到一个近期的新高点的时候，其实很多时候营收还没翻正。哎，对。还没跟上，那还没跟上啊！那营收跟上了，你说呢？所以这样就是我操作宝瑞的一个技巧，没错，很清楚嘛。好，那我们讲回台积电。近期我昨天台积电讲不完，是我说台积电设厂的进度，你一定要知道。这张字卡，全市场没有人做，是我做给你存起来。你要知道，他在美国设厂是一直被美国刁难，烦死人了，连工会都出来刁难。在日本跟中国初期的顺利没问题，在德国其实也是很麻烦，因为要跟英菲林这些车用大厂合作，所以他在德国、欧洲他要改名哦。要改名字哦，对对，他要改名，那是哦，有点忘了啦。他就是ISMC 是台积电吗？嗯哼，有点忘了他的那个号。那重点他的对英文的头要改掉。好，那不管好了，重点还是可以做了啦。是，好，好，那你可能好奇说，哎呦，你看哦，上面在美国、在日本、在欧洲后都是像4奈米啊、28奈米啊，对不对？12奈米、16奈米，哎呀，还好嘛。你要注意哦，2奈米哦，技术哦，在台湾哦。那还有一个重点，2奈米在台湾现在北中南都在做。对，重点来了，北部就是新竹的宝山厂今年先盖一座，然后中部的现在在变更地目，然后本来要做的高雄28奈米直接改成2奈米。好啦，那你要好奇，你要知道的是台积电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底气可以扩产，对，这是重点嘛。是，如果你有看我财经吸引力，你就知道齁，只要一个新的晶圆的产生齁，通常从研发到量产这个时间，从研发到量产最少要两年时间。那台积电现在已经告诉你它已经两年，你看哦，2025会先做出来嘛。对，那我问你，这两年时间它早就算了，对不对？对呀。那换句话说，是不是他之后开的二奈米产的产能其实早就都被客户包了？没错，都定了，很清楚，有没有？有，这是不是关键？是关键啊。他就是因为他的之后要开的二奈米厂的所有产能全部被客户吃下，我才有这么大的底气，我要开几家，我要做几家，我都算好了。哦，所以你说台积电好不好？好哇、再来看我前面台积电的操作。好的，记不记得我在去年十月我带你大买特买乌啦380，对，赚了一波价差100块，100块钱价差，然后回落450以下随便你买。对呀、闭着眼睛买。哇，今天台积电的540嘛，543啊。是的，我只是要告诉你齁、现在的盘势，你要让台积电活蹦乱跳，盘势才会有延续力道。这样了解吗？清楚明白了。再次齁，期许大家可以跟着我们越赚越多喽。所以，亲老朋友，你听节目呢，通通有福报齁。听节目要勤做笔记，而且节目要每天听三遍。节目当中，老师会不时透露这个心花朵朵开的同时呢，看到盘这么的好，会再多透露一些些，我相信大家今天有做笔记哈。那么再来呢，想要跟着甜心呢越赚越多，近期呢，哎，这个功夫练得好，让你赚钱没烦恼，稳中求胜就是这么的轻松写意，轻松容易。所以，亲爱的朋友，想越赚越多，赶快跟紧甜心的脚步，心法赶快把它带回去喽！广告时间留给大家打电话喽。节目中呢，再次感谢甜心老师来到节目当中，谢谢品话，幸运甜心在华冠，荣华富贵赚不完。妍希祝全国的好朋友们操作顺利喽 ！YT 频道的好朋友，明天见喽，拜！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